我崩溃了，AI 文案居然比人还暖。大家先别急着翻白眼啦，我知道你们怕 AI 文案很生硬，像机器翻译一样冷冰冰没感觉，结果做出来的东西根本抓不住客户的心，还可能扣分，是不是？可重点来啦，这次我用的是黄总监的 AI 心法模板，真的完全不一样。它不是随便拼句子哦，而是帮你写出有情感、有故事的文案。你只要输入卖什么、卖给谁，它立刻编出一段能打动人的内容，还能自动加角色氛围、名人背书，让文案1秒变得超有戏，读起来就像在看故事，客户很自然就被带进来。而且新手也能用，一键就完成，高手更能玩出花样。文案、图片、影片、landing page， 统统帮你搞定。真的别再傻傻刻在文案上啊！快用这套心法模板，让你的客户主动心动，主动掏钱。